每天早晨喂完狗狗之后，最重要的一件事就是打扫院子。院子如果每天打扫得干干净净的话，得花上1个多小时的时间。在这个加速主义的时代，你必须得有高效的生产力才行，不然我得一直困在打扫的泥潭里，无法自拔。于是我一边打扫一边琢磨，决定明天搞出一个户外吸尘器，就是那种能装好多垃圾的大桶，它还能狂吸不止。于是我找到了一个封闭性很好的大桶，一个老鼓风机。还有几根波纹管，还有一个不称键的键鞘。我比划了一下这个剑鞘跟这个大桶非常的契合。于是我要给它加上几个轮子，方便在院子里四处走动。先切几个铁片作为安装轱辘的底板。出一个它内部的相对统一的一个线索。因为今天这个大家来看这个展览嘛，我们进入到这个展厅的空间啊，再去和这个作品在产生这视觉和思想的关联之前，我们可能这个轱辘安装好之后，我紧接着给它做了一个装载鼓风机的底座。这是在青岛淘的木盒子，这样还可以装点零件，而且这个鼓风机还可以与底座方便的拆卸。然后就是出气管与鼓风机的入气口连接。
同时波纹管道与桶盖的结合，做好密封性处理。户外吸尘器到这里就大功告成了，我们拿出来试一试吧。不好吸，然后我们就它就是蛮有意思的，它像一个动物一样，在寻觅食物，一点一点的把干枯的叶子这个吸到自己的肚子里。它有时候呢，消化不良的话，我们就抖一抖，然后呢，用脚踢两下，然后它就干净，就进去了。每个口都用蜂蜜胶给做了一下蜂蜜处理，然后这个罐子说是都不漏水。我们就吃树叶吧。这与我想象的结果相去甚远。如果这样打扫去的话，我估计我要打扫到明天了。但是我不会放弃的，我打算拍下一个视频，叫做《吸尘器的复仇》。再见。